三三哥，还有陈曼玲三嫂，两位来接受我们专访。三哥三嫂你好，你好。哎，三哥三嫂，想先请问一下，你们当初是什么样的动机、起心动念，会想要成立这个露营区？你说，你说，你说，看谁要开始说，你说，你开始。就是我们九二一之后，房子倒了嘛。然后七二水灾，所以我们回到山上去，然后回到山上之后，就像刚才三哥说的，我家里有块地。哦，你们是因为房子倒，然后回到山上，然后家里有块地。对，可是那块地，其实当初是没有看出它的漂亮，它的美。对，因为没有去整理它，就是荒地。对。对，然后整理之后，其实整理之后的第一个动作不是要开露营区，是要盖房子。可是开了之后觉得很漂亮，所以他就开始跟我说要三哥就说来开露营区。可是我那个的想法是不 OK 的，就刚才就像爸爸讲的说要分享，我才恍然大悟说要把这么好的东西分享给大家这样。对，所以初期你是反对？对，初期我是反对的，反对两年。对，反对两年。对，所以三哥想尽办法说服你两年，你才同意开露营区。对，没错。对。那这样子，你们这样成立这个露营区，有没有遇到什么困难跟挫折？其实一开始，因为就像三嫂刚刚讲的，我们因为东势房子倒了，对，那所以刚开始要做的时候，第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资金的问题，因为我们当时是负债回到山上来的，而且当时我也很天真的想说啊，其实开个露营区大概花个一二十万就好了，是没想到一开始真正做的时候才发现到原来不止这么。就是这么一个数字啊，所以后来就才想办法用单嫂去贷款。所以第一个资金，对，其实很多创业资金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对，我还在想说，哇，我从东势已经负债，我又要再去贷款，又要再增加我的负债，其实我是不太愿意的。对，因为我希望说赶快给孩子一个家，因为我们两家都没了嘛，两栋房子都没有了，所以他跟我讲说，不用想太多，他说我们就往前看。这样就好了，所以我就觉得，然后对我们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因为我们回去之后不是马上盖露营区，我们存钱，我要边还，先存钱，然后因为我是工人员，所以九一的房子跟七二水的房子是我每个月固定要还的，因为你不还他就直接给我强制扣薪，我的信用就会不好了，所以我们就存了大概有一笔钱，然后要准备盖房子了。他就是要开露营区，所以我就反对，我就心里想说，好不容易存了一笔钱，就是要再盖一个房子，你居然要开露营区？对，所以我是反弹的。我说，而且他跟我谈的时候，我是哭着跟他说，手上的200万，要盖给孩子盖房子。我说，因为我们都没有家，我们回来是住在铁皮屋，就是那个是爸爸留下来的一个包装厂，包装那个水果的那个包装厂，对。然后我就说我们住那边12年了，我就跟他说，我只想赶快给孩子一个安定，因为我要边存款边还那个贷款，所以我就跟他说，我好不容易存了200万，我就跟他说，我最起码要有一个平房也好，以后有钱再往上盖这样。结果他就跟我说要拿去开露营区，哇，我反对2年，我真的我说不行。哦，是。他就跟我说，可是你一直死守这个钱是。不会变大变多。他跟我讲说，那钱不钱，可是我说这是赌注哎，是是是，对，因为你不知道赌下去到底会不会赢，对，会不会是真的可以成功？对，他问我说你丢下去，我心里想说丢下去就是一翻两瞪眼嘛，对，好就是不好就，但是他跟我讲，我们踏实一点，认真一点，积极，他说老天不会给我们，不会让我们饿死啦。他就想跟我们讲，然后我们一基督徒就跟我讲，我们就要托给神，让神来带。他这样跟我们说，对。后来终于同意了。对，可是我同意的时候，其实我是把钱拿出来的时候，我是哭着的呢。其实因为我是因为要存到200万，要花一段时间呐、啊，对啊，然后还要还负债耶。对啊，那时候我心里想说，为什么他会跟我提这个？我就心里想讲，为什么不赶快先有？我还打电话给我娘家爸爸妈妈说，哇，他就跟我说，你就听那个。三哥的，对，因为我爸爸妈妈很信任他，说你就听他的嘛。他说如果真的没有，那就
再背一点账没关系。你爸爸现在在安慰你。对啊。是对，这是困难的部分啊。对，没错。那你没有发生到你们印象最深刻的事情？印象最深刻。对。你是说在经营录影区的范围？对对对对对，在经营录影区的时候。当然有。我们经营录影区还有一个困难点，就是因为山上的水很重要。嗯。我们在开录影区的时候，常常就是，我这样讲好了哈。就是我们在开录影区的时候，因为兄弟会眼红，对，就会常常录影区都会眼红，对，所以我们的水会被打断。啊，真的，还可以这样子，我用过断你的水，对，对，他断了说客人哇没水可用，没电还好，没水的话真的是很痛苦。所以曾经就是有客人正在洗澡，洗澡之后到一半没有水来，就被打断了。对，他因为。山上的水都是不是自来水，是那个什么山泉水。他要到水源地去有一段路，大概1个小时吧，对，要去看水。那我变成就是挨家挨户要去，就是每一站，因为他们觉得在已经洗到冷水了，这我都要去跟他们道歉，不好意思停水了，这样。当然三字经国骂都会叭叭叭叭叭叭叭，对，可是这些部分你还是要去做啊。对，对，所以又去了。那再来，还有一点就是，露营的人的素质也是参差不齐。因为你们算服务业嘛，对，包什么客人不知道。对，但是我的印象很深刻，就是浴室是洗澡的地方，可是有些人就会在那边，对，是，对，所以这个是我就觉得很不理解，因为我是觉得说。自己的会务自己处理，可是厕所有在，他就为什么不知道为什么会在那边？所以每次最近又发生，对不对？近期完又就在里面，所以我就觉得说啊，浴室哎，对，等于说你们经营这个录音其实也会碰到不各式各样的客人，对，当然是要去面对，对，要去面对，是，因为你不去面对，你怎么永续经营？对，对，没错。那三个三的，那你当初成立这个巴雅斯录影区，它的经营里面跟核心价值是什么呢？最当初的想法，赚钱，真的，就是为了想赶快把负债还掉，对，然后再赶快有一个房子，哦，对，是，对，对，这是我觉得是最务实啊。是，对，也没错啊。当很多人创业，当然就是为了要有更多的，想要赚更多的钱。对，可是好像没有那么容易、啊。对，是。因为我不是生意人，都好像是想的跟做的是没那么容易。对。那三个三人，那你们的路，你们这个巴雅斯路，就当初它是什么样的特色，可以吸引到很多的客人来露营？你们家的特色，因为我说露营区很多，但是你们一定有你们的特色。因为我想说小朋友喜欢唱歌会玩乐器、哦、所以我们家自己有 band， 像自己有 band、哦、然后自己会带像所办活动的时候、哦、需要歌手我就会去推孩子去、哦、就、哦、对，然后再来就是让他们去赚钱，去赚钱，对，一场3首歌5000块、哦、真的、哦、对、哦、大概15分钟、嗯、然后叫他们去当婚礼歌手、哦、对、哦、也是这样，就大概一场10000块，对，所以慢慢你们因为有那个 band， 你们自己有 band， 然后所以你们会有那个音乐会这样。对对对，可是有了录影区之后，我们去接场子的这个就结束了。啊，就放到录影区里面。就跟孩子说，不要再对外抛头露面。对对。哦，所以要唱在家就自己对在录影区唱，就是要唱，请他们来家里听，这样。哦、对对对对。那你们露营区除了说有你们自己有变之外，还有什么其他的特色？我们还有经营露营区，咖啡屋。哦，所以你的营区里面也有一个咖啡屋。对，叫八号咖啡屋，八号生咖啡。啊、哦，为什么叫生咖啡？因为我们家是八号，柱子是八号。哦。生是因为我们家很多树。哦，是。森林，然后再来就是生不是三个木吗？嗯、我有三个小孩。哦，这样子、哦。三个儿子。嗯，也代表是他们这样。哦，
好是叫八号森咖啡，所以你们的露营区还有个咖啡屋，对，八号森咖啡，对，就是只能喝咖啡吗？还是说它也会有一些简餐？还是有简餐？简餐饮料，有点心，哦、点心，对，哦、对，对，是，所以是我们家露营区的特色，对，是，对。那那个三哥跟三嫂，那你们巴雅斯露营区，虽然说你们刚说已经十年了嘛，对不对？那未来有没有一个短中长期的规划？短期就是咖啡屋有了嘛，那未来中长期就是可能要等退休，可能从现在的传统露营转型到懒人露营，对。怎么会有这个想法想要转型？因为现在的人喜欢休闲兼舒适，对，他们也不希望带太多的东西，很累啊，搭帐很累，所以他们希望就是像有点像民宿的新式，对，应该说新兴产业啦，就是有点像民宿的那种样式，能够带着行李住就好，这样，对。哦，你说，啊，现在的人可能因为压力生活压力大，对，出来玩不想要在自己搭帐篷，对对、哦。而且我们常常接到很多电话，就是有没有说免搭帐的帐篷，他们不想自己搭。就是你们帮他搭好，然后他只要人来就好。对对对对，他们也会这样问。是，所以你们未来慢慢中长期就是会想要往这个懒人露营这个方向去转型，是没错，可能要等退休以后了、嗯。对、哦，因为这样最主要是没有人力。哦，人手不够就对了。对，没错，嗯。所以你们现在的营业时间是假日？这时候假日？对，就假日而已。对对对、哦，就六日这样。是见红。就收客人这样，有红字就收客人。什么端午连假，对对对对对，有连假有红，见红就收。对对对对对，对是是。那就是礼拜六，原则上是礼拜六接客人嘛，但是礼拜五有所谓的夜冲。哦。有夜冲就是他们想要就是礼拜五进来，提前提个晚，提前一个晚上。对对对。也可以就对。也可以。对。哦哦，是是。然后就是，反正就是六日营业，对，六日营业，一般没有。对，然后退休之后可能才会有想说。哦，其实如果说就是转成懒，就是你说懒的命，可能就有可能平日就会开了，对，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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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是，就是那个是比较后期后期的后期、哦，比较中长期的规划。对对 对, 对，没错。哦，嗯。那最后想请三哥跟三嫂，如果说今天有年轻人很有热忱想要创业，你们两位会给他们什么样的建议？嗯，第一个。资金就是心态一定要正常，健康，然后呢，不要有贪念，就是不要做还没做好就想跑啊，哦、对，这就是应该说还没有站我就想，对对对，就变成就是你要很踏实啊，是 是, 是，对，不要好高骛远，因为肯定看到别人家做的那么好，你就想要那样，可是你资金不足，嗯，那你一定就会做不好，对对，那再来就是再来就是你如果假设我比喻，你这一千块你就做一千块的事，嗯，你不要你就一千块你就下去看五千块的事，这样你就会很累。哦，对是是对对，等于说创业也是需要稳扎稳打，对，一步一脚印，对对 对, 对, 对，不要想说我一创业好像我马上就要赚很大，对，很多钱很大钱的，没错，对，没有那么容易，没那么容易，对，没有那么容易，也不太可能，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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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是，然后再来就是对，来就是我觉得因为。我觉得创业真的很辛苦，资金不足你要去贷款，对，那你在贷款的过程当中，哦，你要很小心，不要被骗了，哦，对，因为我们有同行，嗯，就是为了要贷款就真的就可以贷很多，当然很多就是说打电话说你要不要贷款，贷很多的，可是你自己想你的工作背景能够贷的大概多少几成嘛，可是如果说假设说啊我今天是公务员，我可以让你贷一千万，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就是要很小心，要非常小心。是 是, 对是, 是, 是对，对，等于说做事创业就是要稳扎稳打嘛。对，对，没错。要一步一脚印，因为其实创业跟创任何行业都一样，都是要一步一脚印。对，没错。对，对是不要好高骛远，不要想说，哎，创业就马上要赚，急着要赚大很多的钱。不太可能，不太可能。其实初期，其实基本上创业很多初期基本是没有营收的。对，没错。对，就是你一定要坚持到底，坚持下去，不忘你那个初衷。你这样慢慢，我相信你们是累积到最后才慢慢比较会有那个程度。没错，没错，比较对，比较稳定。对，而且我觉得如果他要就是开创业，第一个他一定要，如果你没有。没有多的资金，
你就请你好好的在你的 FB 好好经营、哦、粉丝专页 是, 是对，那有能力之后你可以就是找那个叫什么部落客啦，有人帮你写、哦、因为他写一篇会多少钱，对对对，可是当你如果 有这个能力的时候 OK 啦，如果没有的话就是你粉丝专页常更新，因为你一更新那个流量就有了，对对 对, 对、嗯、像 我们 FB 也是，我们刚开始没有定位平台，我也是哇很努力的在做，对、嗯、所以那个流量是一直跑一直跑，对，没事，当老板是要继续努力的，有当老板就可以轻松。对，没错，是，对，没错。而且我觉得营地，我们就一路去来讲，他我觉得三哥给我的观念很好。他说，因为现在我们的定位都交给定位平台，嗯，艾露营嘛，他就跟我说，我们做好营主的本分就是该整理营地，所以礼拜四他就开始退潮，哦、对，所以我们就把营地该维护好，嗯，该旧的该翻新怎么样的哈。就做好就好了、嗯、是，他是前端就是他们定位平台会用，我们就做后端，本分该做的做好，对没错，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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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好，今天很高兴邀请到巴雅斯露营区的营主张恩山三哥，还有陈曼玲三嫂两位来接受我的专访，谢谢两位的分享，谢谢谢谢谢谢。